在遍布帅哥美女的娱乐圈，想要在人群中杀出一条血路，让自己脱颖而出，各位明星都使出了浑身解数，打针、微调、动手术，这些换头术都已经是他们的出场设置了。可是让人万万没想到啊，除了脸，这些明星的牙齿、头发、肩膀、腹肌、屁股、身高等统统都是假的，简直就是从头假到脚。咱们的正常牙齿本来就是偏黄的，明星们为了上镜好看，很多都选择去做锃光瓦亮的烤瓷牙。作为整牙大户，刘涛直接敲掉了所有的牙，全部换上了进口的全瓷牙冠，只一口牙就花了300万，整完倒是好看了，但是他的牙龈却发炎变黑，动不动就要去医院修补，真的受罪又花钱。白百合之前的牙齿虽然有些不齐，但是并没有影响到他的颜值，反而给他增添了一些个人特色。整完后牙齿倒是齐了，可是嘴也涂了，这还不如不整呢。清纯女神董洁也跟风去整了烤瓷牙，一口死板的大白牙让她灵气全无，甚至更显老了。不过整牙最失败的还得看吴宣仪，她直接把自己整成了龅牙针。当年参加选秀综艺的吴宣仪甜美可爱，牙齿又白又齐，可惜她不满于此，一心想要牙齿更白更齐，结果嘛，直接用力过猛给自己整成龅牙了，一笑起来牙花子都包不住，农民伯伯都能借他的牙犁两亩地了。而如今生活压力大，很多人都是熬夜加班，头发是大把大把的掉，所以娱乐圈的明星们又发现了新的财富密码，为了突出自己的天生丽质，开始营销发量了。4000年在接受采访时就自信表示，我的发量是遗传，这就有点过分了，毕竟鞠婧祎从普通人变成大美女的每一步，观众们都是看在眼里的。以前的鞠婧祎发量不但不多，甚至还有点秃，同样是戴假发，蒋梦婕就耿直多了，直接在节目上摘掉了两条厚厚的假发片，整个人的发量瞬间减半。而且娱乐圈用假发也不是什么稀奇的事情，大大方方承认多好，毕竟谁不想为了美好好武装一下自己，无可厚非。但是拿这个当人设还欺骗大众，那就显得真的很假。除了女明星，男明星也有秃头的困扰，韩美娟戴上假发片后气质和颜值都上升了一个度，不过戴假发片一定要多沾点胶水，把它死死地贴在头上，不然像韩美娟这样在直播中一秒秃头就太尴尬了。而且鹏鹏之前在大本营上把前面的假发片甩出去，那是相当的尴尬，不过综艺效果满满，确实很好笑。无独有偶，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溜肩膀成了斜方肌太大，圈里圈外都刮起了一阵直角肩的风，女明星们拍照都要把肩膀凹出个直角来，实在是生理条件不满足的，拿个垫子也要垫出来。不动刀不打针就能获得好身材，我们鞠姐当然不能落下。鞠婧祎的个子比较矮，骨架也小，加上她又瘦，整个人看起来就像个小鸡仔似的，结果到了节目里，好家伙，直接给自己垫成大力水手了，这是吃了几顿的菠菜呀。当然鞠姐同样否认自己用了垫肩，坚称这是自己的天生丽质。行吧，反正观众的眼睛都是瞎的，实在是看不出前后的变化呢。李沁小姐姐就比较直接了，因为她的肩膀比较溜，撑不起大西装，于是她直接在镜头前展示了自己的小妙招，把一次性拖鞋的鞋面剪下来当垫肩，一番操作下，最后的出片效果确实不错。女明星是肩太窄，男明星那就是腹肌不够明显，而且内娱对男明星的要求真的很低，只要他们不搞些违法犯罪、出暴家规啥的，都是粉丝的好哥哥。至于身材管理，他们自然是不 care 的，实在不行直接用假的嘛。范世琦的这身肌肉就很哇塞，结结实实的六块腹肌，这个肉体真的很不错。等等，这脖子上的一截是……不光是小鲜肉搞这一茬，老戏骨张涵予也在拍老炮时穿过硅胶肌肉衣，据说这身腹肌耗资27万，最后呈现出来的效果十分逼真。不过张涵予的体格本来就很好，只是体脂率太低，练不出明显的肌肉块，才选择用假的。还有任嘉伦在新剧《玉娇记》中，因为是男版美人鱼，在剧中有不少赤裸上身的镜头，在网友发觉预告片里任嘉伦的肌肉身材显得有点不自然，有种怪异的硅胶感，
对比任嘉伦前阵子刚播完的新戏《一生一世》，他在剧中有一段泡在浴缸里的戏。小八注意到，同样是赤裸上身，在这部剧里，任嘉伦的肌肉线条并没有那么明显，因此网友们扒出，任嘉伦这款腹肌同款可能是跟范世琦一模一样，都是某宝同款用来撑场面的。但这样糊弄观众，未免有些不敬业吧。而有了假胸，那必然就有假臀呀。大幂幂就靠着这一神器打造了自己的完美身材。纵观杨幂的机场照抓拍照，就能发现她的屁股是塌，看起来是扁扁的。不过等她穿上贴身礼服，身材立马就不一样了，不仅不再干瘪，反而十分饱满，整个人就是前凸后翘魔鬼身材。原因很简单，因为大幂幂使用了秘密武器——臀垫。不用开刀，不用锻炼，只要穿上它，每个人都能成为杨幂。在杨幂穿旗袍这张照片里就可以看出来，她的臀部有很生硬的凸起，高度疑似用了臀垫，动图里就更明显了。只见她的臀部似有异物，走起路来还会移位。互联网上有句话，如果一个男生身高有1.8米，那么他就会想方设法的告诉你；如果他没有，那么他就会想方设法的凑到1.8米。尤其是在身高内卷的娱乐圈，男明星的头可断，血可流，身高不能输。跟着一众大高个合影的黄晓明，只要垫起脚尖，垫上鞋垫，努力让自己显得合群。罗云熙在拍摄香蜜时也被拍到脚踩恨天高，就这样也只能比搭戏的女演员高出一丢丢。薛之谦就更不用说了，他不光要垫增高鞋垫，还要脚底再绑上一块，不得不说老薛真的太拼了。而哪怕是身高有1.83米的张翰，也在红毯上不能服输，小高跟等起来，为了就是撑场面。现在的男明星真的是卷到身高、体重、腹肌都要一同比较了。当然，需要垫增高垫的不只是男明星们，女艺人们也有这个刚需。让我们掌声欢迎菊姐的第三次登场。大热天也要踩着高跷，从某种方面来说，菊姐还是很敬业的嘛。穿得很好，下次不要再穿了。这要是一下子崴了脚，只怕不是扭伤那么简单。菊姐是真的很敬业。在偶像塌房漫天的内娱，依旧把自己包装的完美无瑕，这份敬业真的让人感动。除了这些，倪妮还曾被发现假睫毛贴反了，这些造假技术真的让人不得不服。娱乐圈的明星们一边在嘴上说着拒绝容貌焦虑、身材焦虑，一边却又用尽千方百计把自己武装成芭比娃娃，继续传递焦虑。其实又何必呢？大家卷死卷生，把自己的口碑都卷坏了，只怕在现在的娱乐圈，只有明星的性别是真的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下期咱们不见不散。